大家好，我是阿阳。安吉拉听到外面有音乐响了，安吉拉就知道是卖冰激凌的了。安吉拉非要拉着我出去买冰激凌。哎，哎，没有啊，没有。哎，没有了，走远了。哎，啊，你走开，你走开。啊，哎，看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。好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不要出去，不要出去，走走走，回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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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没有，在门口看了看，没有看到啊，没有看到，所以他又回来了，回来在这里玩这个他的玩具啊。看他把他玩具又开始倒了往外。外面卖冰淇淋的又拐回来了，又有声音响了。Hello， 你好。哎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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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和他握握手。现在我说话必须大点声音，把外面那个声音压住啊！不压住，安吉拉听到了，等一下又要让出去。好了好了好了。哎，没有没有啊！爸爸外面。你玩你的玩具吧，好不好？玩你的玩具，把玩具倒出来，倒出来，来倒出来。你好，你呢？你好。来，这个还是安吉拉小的时候，那时候还特别小啊，才几个月的时候给他买的。来来，给这个，拿着这个。给，拿这个摇晃一下。现在我和我老婆，我们两个必须把安吉拉的这个，先给它分开啊，不能让它听到外面的这个声音。你看安吉拉拿着她的玩具，都放到另外一个屋子里面去了。啊，你去吧，去吧。你把你的玩具要放到哪里啊？哎呀，全部放到这个床上面了。这个床平时也没睡，只有我大舅哥来了在这里睡。怎么了？干啥呢？你要在这个床上玩是吧？你看，往里面放一点，害怕我拿他的玩具，他以为放的够远，我就够不到了啊！啊，又去拿玩具了，又去了，拿过来了，哎。还爬到上去，然后放远一点。好了，不要拿了，这些玩具够你玩的了。
这是2个床，这个床，这是前年了吧，应该是前年买的。应该好像是前年。那时候安吉拉还没有出生呢。是吗？好了。啊。又去拿他玩具了。啊，好了，你玩吧。啊。我丈母娘熨的是我二舅哥的衣服。我二舅嫂子现在不能洗衣服，他们把衣服拿到我们家，让我丈母娘洗，我丈母娘洗了再给她用熨斗熨一下。妈妈喊你呢，去看看妈妈干啥呢？去，看妈妈喊你干啥？这是今天下午我丈母娘洗的。然后现在已经是晚上了啊，衣服已经干了，给它熨一下，然后叠好，明天他过来拿走。其实也没有几套衣服啊，因为有洗衣机，所以也方便。看我老婆又开始给安吉拉。1 2 3 go。每天我老婆就让安吉拉跳舞。高兴呢。安吉拉每天都要跳舞，还高兴呢，哎呀！扭屁股，让你扭屁股，没有让你打屁股。啊？加快版的。嘿嘿，调成加快版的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录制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视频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是阿阳。